瑞居13的屏幕，帮原装 IC 解决弹窗的操作步骤，下面演示一下。如果有客户需要帮原装 IC 呢，我们有配这么一个小盘线，这小盘线就是焊这个原装 IC 的。分两个步骤，第一步就是把这个原装 IC 是从这个手机对应的屏上面拆下来的，一定要是对应的，不对应的就不行啊。我们先把它焊在上面去。注意方向，这里有个小点，这表示第一角，第一角是对这个方向的，这个方向不要搞错了。先把它吹一下，放上去。这只是演示啊，这个假装我是焊好它的，已经焊好了。焊好了以后呢，这个屏上面，这里我们的屏上面有黑胶布，这个黑胶布这里是可以把它撕起来的，撕起来就露出了焊盘。然后这里有三条线，三条白线，三条白线呢就是对应的是这个小盘线的边框的三边的边界线，这只是个大致的参考位置。这后面已经带好了双面胶，可以对好这个位置，到大概的位置先放好这里。焊好了要注意这个方向，你先不要焊这里，先别焊上去，因为这里它手机这里啊，我们这个 IC 是要藏在这个位置的，这个槽不是很宽，所以这个上下位置有可能是要对的比较准一点，要不然装上去会顶住我们的屏的背光。所以这个位置大概先这样子固定好，这个位置以后可以先上手机把它装上去点一下，试一下看它会不会顶背光，如果确定不会顶背光了，那就把这六个角焊好了。如果会顶背光，你看一下大致的上下挪动一下，可以挪动一点位置的，这个上下挪动一点位置，挪好了以后，确定这个位置 OK 了以后，再把它焊上去。这里就用烙铁，不要焊那么久，一个角就大致的焊一下就可以了，不要焊太久，不要烫太久，温度不要太高，要不然很容易有可能会把背光烫伤。那焊好以后呢，就把它装回去就好了，把它盖回去，它就可以装机了，这样子就 OK 了。